主上，堂里天神说主上杀虐过重，所有被无辜杀害的孤魂野鬼全都缠绕在身，如今报应降临，你的便再也治不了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朕要杀你！大胆狂徒，一派胡言！还不快快的退下！朕要杀了你！ 朕要杀了你！皇出去！主上，朕要杀了你！主上，主上一定要息怒啊！杀了他！主上，息怒啊！主上，朕要杀了他！主上，朕要杀了他！快息怒！主上，小龙，主上，主上，主上，来人，朕要杀了他！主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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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让即刻将小骨抓回来问罪。好了，不用怕了。 以后我都会在你身边。你知道方才我有多担心你吗？我以为自己要失去你了。那，你是紧张我了？是。之前我从没这么紧张过，现在才意识到你在我心里是多重要。我答应你，以后就像现在这样，我们两个长长久久的在一起。好啊，那我也答应你啊。你答应我什么？ 我答应和你，我们长长久久的在一起。那从即刻起，我们就悲欢与共，福祸相依。